意特别来。哎，我们也住了。好，就南方，我们住美丽区。对，我们都下来了。你已经挡到人家了。对，这边视野比较好。会到那后面去那边，为什么？啊，对啊。爸爸也是跟着炮兵征战南北。再就随便来。今天还有这种时间的至少让它动一动，让我身材这么好。不会啦，它算是健康的状态。第一次炮军去永春高中也是打这个练习赛，他就在那边没动，站中场，对方一个控球，一个转身撞到他跌倒，裁判看他阻挡犯规，就那时候太主动了。我操！好，没暖身，暖身不够。好球！就是让他们都在那边，都在那边。这样。中途在这边。有啊。哎，没管你在这真的很样暖身。啊！没有没有。好了。要去卡位。
都没有那个脚，对，手感都。他说浩勋刚刚讲上来，他说这里今天有点痛，所以我刚刚有跟他讲说要把它拉开，他会不会就会这样？对啊，我觉得跟我们的然后应该是暖开来，是没有暖开来的。因为我看他就在外面好像跑一跑。对啊，不是，他们已经是第4节剩5分钟，他们才在暖身。啊，那这样子可能到。对啊，人家是第2节啊，第3节，中场结束就可以开始。浩勋爸爸啊，刚浩勋那个球太，我觉得态度很好，对，就是要这种，对不对？没错，就是这样就好了。没错，没错。因为他没有人动作快，他只好把球抱。对，没有，我跟你讲，这个他已经开始改变他自己了，真的，这个不错，态度。刚刚那球真的很漂亮，不放弃。对，因为以前他小时候打篮球就是因为动作没别人快。没办法放过人家，就是把球抱起就可以。对，可是我觉得他以前就是我觉得他很乖的一个孩子，所以比较客气。帮忙挡啊！帮忙挡！好球！好球！帮忙挡！好，有了，有了，好球！
那有留一个，对，没有那个9号浩勋，不是那个谁，允许下去，他们有这个新同学。浩勋进去。球有了，and one。好了，真的，一定要贴。好球，好球，也是一样啊，罚进3分一样。手拉直。再来，有了。
哦。
他在